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礼拜时间已经到，请比办心来敬拜上帝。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只有对伊求一项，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伫圣殿仰望伊的荣光，找求伊的指示。请咱三甲吟诗来学罗上帝，圣诗第220首，万军的主至圣的厝。万军的主至圣的厝，是你徛起所在。主我上帝，你所肯大，迄为我大意爱。请咱起立来吟全首。
湾徛咧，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个别来告别咱的信仰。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个别，伫圣诗的头前第15页。阮信上帝，创造统一人甲万物的独一真神，伊是历史甲世界的主，是灵生活甲拯救。伊的囝对圣神投胎，对17女玛利亚出世做人，做咱的兄弟，就是人类的救主耶稣基督。对伊的受苦、定死、过死、搁活。显明上帝的真爱甲公义，互咱甲上帝搁好。伊的神就是圣神，踮伫咱中间，手使快乐，互阮伫万百姓中做见证，直到主过来。阮是圣经是上帝所启示的，记载伊的救赎，做阮信仰甲生活的准则。阮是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体，受调来宣扬耶稣基督的拯救，做和解的使者，是普世的，固定稳伫本地，认同所有的自民，通过请甲受苦来成做人的记号。阮是人对上帝的恩典来悔改，做得赦免。用虔诚、仁爱甲献身的生活为荣光上帝。阮信上帝互人有尊严、才能以及享福，来有份伫伊的创造，负责任甲伊三角管理世界。对于安尼，人有社会、政治甲经济的制度，也有文艺科学，阁有追求真神的心。总是人有罪，无用这分数，祸害人万物甲上帝的关系。所以人就挖苦耶稣基督的救恩，伊要互人对罪恶中得到透放，互受压制的得到自由平等。伫基督诚侪新创造的人，互世界诚侪伊的国，充满公义、平安甲欢喜。阿免。请坐。三甲来掀开启应文第21篇。启应文第21篇伫圣诗的后面第1037页。启应文第21篇，也就是诗篇93篇。那显着咱做伙来启应。上主做王掌权，伊用威严做三千，上主用威严做三千，用快乐做大侠，伊建立世界，世界永远袂动摇。你的宝座对古早就建立，你对天头就存在。上主啊，大水哗哗吼，大水哗哗吼出大声。大水声音哗哗吼，上主伫天顶显出威力，赢过哗哗吼的大影，赢过大水哗哗吼的声。上主啊，你的诫命确立袂改变，你的言语永远圣洁，因为你是神。三个额头来祈祷，亲爱的阿爸爸上帝，阮来到你的面前。因为你的慈悲甲疼叹，组织阮当信的兄弟姊妹进入你的圣会，同心来敬拜你。恳求主你所赐，永远甲阮三角同在的圣神，即时运行伫每一位兄弟姊妹的心内，互阮用敬虔佮诚实的心来敬拜你。主，阮要学习你的温柔谦卑，因为你为着要拯救世人。放空你家己来到世间，诚侪甲阮一样。主啊，你带着无比的疼叹来到阮中间，却不断承受人的拒绝、困苦、踢笑。你阁为着阮的罪钉伫十字架，互阮通过信会当得到永远的活命。主啊，你为着阮安尼破碎你家己。阮也着学习你的款式，
放下自我，破碎家己，才会当甲你以及周围的人建立搁较亲密的关系，伫灵性的面顶日日成长，诚侪你下用的器具。5月节拄仔过，天气渐渐烧热，求主保守看顾每一位兄弟姊妹的身躯甲心灵勇健，通好好来跑走天路。阮家己也是亲人，若有身躯欠安的、心灵欠缺，也求主医治，也求主你来安慰，你将你的平安赐予阮。阮要特别孝念玉兰姐的孙仔黄志胜，求主医治伊的身躯，也拯救伊的灵魂。愿主你所赐的超越一切的平安，甲伊以及伊的亲人同在。透过牧师的关心，甲兄弟姊妹的带导，互伊感觉到主的疼探，愿意接受主的救恩，互福音临到这个家，互更较侪人因为安尼来得救。主啊，阮也孝念今仔日袂当甲阮做伙敬拜的兄弟姊妹，愿主保守因出入平安，时刻有主的恩典充满。阮将今仔日的聚会恭敬摆咧伫主你的面前，愿主甲纳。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下面赞美，咱请圣歌队，不，咱今仔日毋是圣歌队歹势吼，咱今仔是所有的人拢是圣歌队，咱要做伙吟圣诗第611首来学罗上帝。圣诗第611首，来起立来吟全首。下面咱来讲授上帝话，请掀开圣经路加福音23章32节到43节。新约圣经路加福音
23章32节到43节。和合本伫119页到120页，台语汉字版伫101页，现代中文译本伫141页。路加福音23章32节。佫有2个犯人，互人带去甲耶稣同受死，到一所在名叫头壳碗，就伫遐钉伊伫十字架。佫顶迄个犯人，一个伫正边，一个伫倒边。耶稣讲：“爸啊，赦免因，因为因所做，因毋知。”人就念口，问伊的衫，迄个有加刺伊讲。伊捌救别人，若是做上帝的祈祷，受拣选的就救家己。也兵丁也戏人伊，君我用错互伊讲：你若是犹太人的王，就救家己。伫伊的顶面有斩条写讲：即个是犹太人的王。受掉地的犯人，一个写倒伊讲：你兼毋是基督吗？就救家己甲阮。第二个应来责备伊讲：你既然受罪，连上帝也毋惊吗？咱受罪是公道，因为咱所受的合伫咱所行。若是即人所行的无一项毋对，就讲耶稣啊，你伫你的国内的时，就记得我。耶稣就甲伊讲：“我实在甲伊讲，今仔日你要甲我伫路园。”咱圣经读到遮，今仔日讲道的题目是永恒的生命。咱请牧师。弟兄姊妹，大家平安。咱即几礼拜的主日讲道、圣经信息分享。拢是要来重新复习咱一寡咱常常迄用的教会内底有关信仰的名词，但是咱用到后来，有时阵咱会开始煞无真正掠掉遮的所谓的教会用的俗即个术语，即个术语的意思，所以咱即几礼拜，咱就好好来复习。咱即3天是连续假期，所以咱中间也有咱的肢体，因为连续假期出外，所以咱也爱特别为着遮的出外的兄弟姊妹来关心、来带导。咱拄有讲到玉兰姐的孙仔，伊的大兄的后生黄继胜，也是即马大院咱真正需要咱关心咱的肢体，当咱听见咱的肢体有需要，咱拢爱付出咱的行动。上直接的就是带导的行动，当然也知影讲即个算做顶一个拜六，咱会虽然这伫工地边仔也跋倒，昨有去问迄个工地的迄个主管，原来迄个工地主任有亲自带虽然这去看医生，所以因有讲因迄个虽然节啦，讲迄个建设公司是袂走啦，只是讲嘛是爱一直提醒，讲即个即个后来即个遮的即个煞接的一寡即个建设公司应该爱关心到的，你迄个冲水冲出来，迄内底有一寡落过阿煤，有一寡油脂，因即马迄做连续壁，有可能一寡油脂会流出来，迄真骨，嘛有可能讲有迄个化学的那个危险，然后无拄有毒，咱毋知，这
嘛真好，咱借伊即个机会嘛，甲咱的迄个都更案的建设公司甲因讲，即个环境的维持真重要。当然，咱嘛爱大家来关心，虽然即即跋倒了后，毋知影敢有完全恢复啦，弄着头啦。所以咱嘛提醒咱大家兄弟咱经过即个都更案四周围，咱骹步爱放慢，会有淡淡的所在，咱千万莫踏落去，尤其落雨天，因为伊迄个做连续壁的过程，咱毋知影伊有啥物油脂、啥物化学药剂，咱毋知。过来是乌涂骹，咱有时阵挖出来落寡霉，还是粘土，咱拢毋知，这爱问专业。咱会当做啥物？咱看到工地边啊落雨天，咱尽量着莫行迄附近闪过。若看到涂骹有油油的物件、淡淡的物件，还是迄个色无共款的，涂是即个涂即个色，伊哪会小可安尼红色，还是黄色，你着爱细字，迄可能是油脂，还是有一寡化学的物件会滚。虽然讲因拢有冲水，但是有的物件无冲走，工地无拄有创清去，所以咱爱特别注意，咱会爱持续关心咱的机体，咱两个咱的机体拢爱持续关心，无论是咱的亲属的需要，还是咱本身咱机体的需要，咱拢爱用咱的关心的行动，互咱成做一个熟练的大家庭。好，咱伫咧咱今仔日圣经信息分享的大先，咱做伙压头来祈祷。慈悲疼痛的主上帝，愿恳求你的圣神伫阮的中间，以阮知靠阮的血气，靠阮本身的财目，愿靠阮家己的气力，愿拢是不足的。愿需要你的圣神带领阮，大声带领阮的心思意念，互阮谦卑伫主你的面前来听从你的话，也伫以下圣经信息的分享的中间，你互阮会当有清气的心思意念，互阮无论是讲的也是听的，拢会当平平对伫你的话，你着造就，你着利益。阮的祈祷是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咱常常伫教会内底，拢会讲到永生、永远的生命，永恒的生命，永远的生命。会当讲永远的生命，永生、永生，会当讲是咱耶稣基督福音的信息中间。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中心，永生永远的生命，会当讲咱规暝透天伫教会的圣经信息分享，也是对伫出世到伫离开这个世间，会当讲这个永远的生命，拢是伫真侪的场合，咱听会到。的一个，咱讲一个重要的一个圣经信息，有时阵也变做咱教会内底基督徒的术语，永生。亲像讲约翰福音3章16节，咱常常提出来讲的，上帝疼世间人，甚至将伊的独生囝收赐互因。叫一切信伊的，未至到灭亡，反得着永远活。当然这是好学本。但是咱会晓背，咱诗歌内底也常常吟着，到底永生永远的生命是啥物？过来，咱敢有真正关心着这两字？永生到底是啥物？永远的生命，敢只是基督徒离开世间了后的代志？永生永远的生命，到底甲咱规工无闲的生活，到底有啥物关系？
所以咱今仔日所读到的，虽然讲是常常伫即个受难日，耶稣基督的受难日所读到的圣经经节，但是其实即段圣经经节内底，真正咱会当看到永远的生命、永生，到底甲咱日常生活有啥物关系？以及咱要怎样伫咱的信仰实践中间来做出来永远的生命、永生。所以咱读到的就是耶稣受钉十字架的时阵，伊两边正手倒手边，拢是一个罪犯、死刑犯，也相时来受钉。耶稣钉十字架的时阵，正手边、倒手边，拢是一个死刑犯，也相时受钉十字架。今仔日咱所读的经节，就讲着讲，其中一个甲耶稣做伙钉十字架的罪犯，已经明白耶稣是无辜的，并且伊看到钉十字架的耶稣，伊就认出耶稣的身份，所以伫咱拄拄所读《路加福音》23章42节，伊安尼来要求耶稣。伊讲啥物？伊讲耶稣啊，你伫你的国来的时，就记得我；你伫你的国来的时，就记得我。耶稣安怎回答？耶稣就甲伊讲：我实在甲你讲，今仔日你要甲我伫乐园，今仔日你要甲我伫乐园。真重要的，耶稣讲今仔日，搁来咧，甲我伫乐园。所以对即个真短短的路加福音23章43节，咱学习到永远的生命、永生有两个真重要的事，咱爱注意到。永远的生命有两项上重要的物件。第一就是永远的生命，就是有主耶稣基督的同在。所以耶稣应允伊的同在，毋是一个特别的地点。耶稣所强调的是甲伊的关系，是甲伊的关系。所以有时阵，咱伫社会上，咱会听去讲貌合神离，也是即马现代真侪少年一辈拢有一个名词，讲啥物？婚内单身。咱即马有时阵咱看电视当然咱会当看做讲婚内单身，这是一个好亲像一个时髦的名词，但是咱嘛爱思考着，有时阵做伙住一间厝，无拄拄代表两个人关系真密切，这叫做婚内单身的意思。这也反映出啥物？咱现代人的一款疏离。现代人的疏离，外表可能你规工安尼，这讲到真济关系，有人规工暗时朋友叫咧就出去啉酒、唱歌、跳舞，但是咧，无代表即个人伊无孤单，有可能表面上真热烈，但是内心是孤单的。
不过耶稣讲的永远话，就是有耶稣基督同在，毋是特别伫啥物所在，是强调甲耶稣的关系。所以永远的生命永生，其中一个上重要的代志，就是咱爱知影永远的生命就是甲耶稣的关系，甲耶稣的关系。第二，咱爱知影的就是，当耶稣应允讲，我实在甲你讲，今仔日你要甲我伫乐园内底，耶稣所讲的你是啥物款的人？是一个犯着死罪的人，犯着死罪的歹人。但是当即个顶十字架的即个死刑犯甲耶稣讲耶稣啊，你伫你的国内的时，就记得我。当即个顶十字架的即个死刑犯，伊讲，伊甲迄个第一个起手耶稣的迄个死刑犯安尼讲，你既然当受罪，连上帝也毋惊吗？咱受罪是公道，因为咱所受的合伫咱所行，若是世人所行的，无一项毋对。当即个死刑犯，一个歹人，伊愿意，伊认捌着主耶稣，伊也愿意甲主耶稣告别。伊会相信、承认耶稣啊，我需要你。耶稣就应允讲：我今仔日你要甲我伫乐园。所以永远的生命是出对上帝的恩赐，是出对上帝的恩典。亲像即个向耶稣来告别，即个认得耶稣的即个死刑犯，耶稣应允伊得到永远的生命，得到永远的生命，毋是出对咱家己的功劳去交换，是出对上帝的疼。是出对上帝爱咱，认得，承认咱的软弱，承认咱的欠缺，然后求上帝的接纳，求上帝的帮赞，求上帝的记住我。所以永远的生命出对上帝的恩典，上帝的手术，莫想讲用咱家己的功劳就会当来交换着。所以咱常常爱反省，爱反省，无论啥物人拢爱反省。咱敢是有时阵忘了我是谁，忘了我是谁。然后咧，变做大头病，大头症啊，大头病，各行各业拢有，各行各业拢有。忘了我是谁，真恐怖，忘了我是谁，常常落互一个好好的人，所做出真侪咱想象袂到的代志，所以有时阵咱嘛爱提醒咱家己，咱也爱互相提醒，不要忘了我是，不要忘了我们是谁，然后也莫爱避免大头病，无有意啦，大头病无有意。所以咱知影，为虾米福音书遐尼强调圣囝耶稣就是以马内利？以马内利是对希伯来文来的，原来希伯来文的意思就是上帝甲咱伫地，上帝甲咱伫地。
以马内利上帝甲咱之地的关系，才会当互咱基督徒的生命得到改变，才会当互咱的生命得到改变。所以，毋是讲我捌较济，上帝就甲我同在；毋是讲我做较济，上帝就甲我同在。是迄款咱愿意，互耶稣基督踮伫咱，愿意开放咱的心，互耶稣基督来带领，愿意互耶稣基督来改变咱。这叫做以马内利，上帝甲咱同在。这就是得到永远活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代志。因为活伫基督内面，并且有基督伫咱的中间，这才会当互咱基督徒经验到，伫地里亲像伫天里。咱主祷文，咱拢常常安尼祈祷，伫地里亲像伫天里。上帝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里。当咱经验到伫地里，亲像伫天里，才会当互咱，就算面对着人生中间在世的中间，咱所经历过的病痛。也是面对着社会的黑暗，甚至面对最后生死的问题，面对着死亡的惊吓甲威胁的时阵，咱犹原会当勇敢来面对，咱犹原会当保持信心，咱犹原会当掠掉迄个愿望。迄个愿望就是咱的生命是永远的，咱的生命是永远的。所以圣经内底，咱讲天国、上帝国、入天国，也是伫上帝国，意思就是甲上帝同在，甲上帝同在。然后地狱是啥物？咱尤其，咱看诗篇内底，拢会强调啥物？上帝莫弃杀咱，上帝莫耳耳孔无听起咱，上帝莫无看到咱的苦情，因为地狱内底上可怕的，就是甲上帝隔离，甲上帝隔离。所以，咱用即个甲上帝的关系来看，啥物是上帝国，啥物是天国，然后用甲上帝的关系来理解啥物叫做入地狱。安尼，咱会当发现，就是上帝国、天国，还是地狱，这就毋是死了后的代志。这毋是咱离开即个世间了后的代志，这是今仔日现在即个时刻，咱甲上帝的关系到底是怎样？当然，咱诚做基督徒，咱伫世间，咱拢期待有一天，咱会当完全活伫上帝国。会当到伫主耶稣遐。当然讲即句话以前嘛有即个老一辈的牧师会笑讲安怎？天国真美好啦，天堂真美好啦，咱吟诗拢安尼吟，讲道嘛安尼讲。但是对伫死亡，真侪人嘛是会惊吓啦。咱莫。莫讲大声话啦！咱面对着迄款死亡的威胁的时阵，任何人拢会惊吓，任何人拢会伫遐烦恼。所以，
才会咱仰望期待未来会当完全活伫天国。因为咱较目的，就是会当有上帝同在，是较目有上帝的同在，所以咱转来想，当咱拄着互咱烦恼、互咱惊吓的代志的时阵，敢毋是咱若迄时阵会当深深体验上帝甲我做伙伫地，咱就无阁有惊吓，咱就无阁有烦恼，无阁有操烦。咱会讲上帝拢会陪伴，上帝拢会照顾，互咱坦然来面对迄个别人看做恶当当的事，因为伫即个时刻，上帝甲咱做伙伫地。那安尼，咱真正较无会当有上帝同在的恩赐，互咱时时刻刻拢会当活出永远活的生命，互咱面对困难、烦恼、惊吓，一定会，但是圣神会提醒咱，上帝甲咱做伙伫地，上帝甲咱做伙去面对，上帝拢会看顾，互咱会当伫危急、危险、挑战的中间，悠然有平安，悠然保持仰望。各位兄弟，各位兄弟，保罗伫罗马书6章有讲到咱基督徒，咱是通过洗礼，咱甲耶稣基督做伙来埋葬，然后咱得到新的生命，来甲主耶稣来搁活，搁用一个基督徒，一个得到新生命的基督徒的模式、形式，来搁甲主耶稣做伙来活。这是保罗伫罗马书6章有讲到，咱拢得到新的生命，来甲搁活的耶稣做伙同活。所以咱爱知影，永生，咱基督徒得到永远的生命，就是对伫咱领受主耶稣基督的救恩，咱领受洗礼就开始的。因为洗礼就是人生命的死甲搁活，咱为着活出咱的新的生命，迄个旧的我就爱大声死去。这就是洗礼所象征的一个真重要的过程。咱愿意将旧的我当作死去，然后咱活出一个新的我，活出新的我。但是咱常常拢是安怎？毋甘啦吼，迄个过去旧的我毋甘放落。啊，我以前是啥物的吼？常常咱会安尼吼，人讲吼，人到老吼，正讲拢讲过去啦。哦，当然是讲牧师啦，吼，讲耶牧师啦，吼，正讲拢讲过去。啊，当然，咱对伫咱生活过程中间，咱行过的路，学着真多的经验，但是咱莫袂记住。有时阵，咱过头掠掉迄个旧的我，所反倒转，互咱无办法活出迄个新的生命，活出迄个有主耶稣基督甲咱同在的生命。迄个俗世的生命，迄个旧的我来死去，会当讲。举一个例，就是咱听
咱一定拢听过真多爱啉酒的人，因为种种的原因戒酒啊，也是戒烟啊。有人老烟枪，对18岁开始食烟，然后一工无食几包吼，拢袂使食。但是戒烟了后，也是啉酒的人来戒酒了后，其实咱知影，酒精对遮的人，甚至对任何人游玩拢有吸引力。但是戒酒前、戒酒以后差别伫倒位？迄个吸引力拢伫地，也是讲咱到一个年纪，咱讲我袂当食伤甜，但是甜的物件大家拢爱食，甜的物件大家拢爱食。迄个吸引力悠然伫地，但是咧，当咱改变，当咱有决心了后，讲好，我要戒酒，好，我要戒烟，好，我要无搁遐尼爱食甜的物件了后，咱新的生活形态，互咱无搁互遮个酒精啦，也是尼古丁啦，也是糖分啦来控制。咱基督徒的新的生命，就类似是安尼，无错，俗世真多的欲望、权力，啥物人无爱？地位，啥物人无爱？物质享受，啥物人无爱？但是咧，当咱基督徒得到新的生命，当咱决心要活出一个新的生命了后，遮个俗世的欲望对咱来讲就已经死啊！就算讲遮个物件、权力、地位、物质享受，悠然有吸引力，但是咱知影，遮个物件带互咱的快乐，绝对拢比袂过主耶稣基督甲咱做伙伫地，并且咱来服侍耶稣即款的快乐。吸引力悠然伫地，但是咱知影遮个物件比起有主耶稣甲咱做伙伫地，比起咱服侍主所得到的快乐，是比袂过的。所以咱渐渐，遮个俗世的欲望，对咱来讲，就已经死去啊！就算伫遐引诱咱会当做选择，咱有迄个决心，咱有迄个信心来拒绝，讲这无路用，这无效，这已经我无爱。虽然讲遮个物件悠然伫遐，对咱吸引咱，但是对咱来讲，遮个物件拢已经死啊！就亲像一个有决心要戒酒的人，可能有3不5时嘛会想讲，迄个气味袂歹。但是咧，既然有决心啊，我要戒酒，所以咧，原来会当吸引我的，即马无搁会当吸引我，我就无搁受到遮个物件来控制我。这就叫做新的生命。以前种种对我来讲已经死，因有主耶稣甲我做伙伫地。上帝授赐予基督徒即款永远的生命，就是咱一世人会当领受到上帝的疼，甲上帝的赦免。所以咱无搁互过去的错误所绑掉的。顶礼拜咱讲到也有讲过，无错，伫即个社会上，
咱过去犯到的错误，咱需要负责任。但是，上帝犹原听咱，上帝犹原赦免咱。所以常常有一寡人会问咱基督徒安怎看死刑？实际上当然咱个人有咱个人的看法。问题是，咱拢爱知影，上帝会听，上帝会赦免，这是袂假的。当然，死刑的问题讲的主要是啥物？社会的责任、法律的责任，这甲上帝的听，敢真正是有冲突的？那耶稣家己的体会是无啦。咱有时阵咱犯到的错误，咱需要负责任，为着咱的错误来负责任。就亲像讲，咱无小心甲别人的物件创歹，咱的责任是啥物？社会责任是啥物？咱就爱帮人恢复原状。不过咧，上帝会听敢有离开咱？无。上帝敢会无爱赦免咱？袂。上帝赦免是真实，但是咧，社会上的责任，我甲别人的物件创歹，我就爱赔偿。除非对方讲毋免赔，若无我犹原爱赔偿。用即个例来讲，上帝会听甲赦免。这是真正的，这是真实的，这是袂改变的。咱基督徒永远的性命，就是咱持续领受着上帝的听甲赦免，互咱无搁因为过去的种种来受捆绑，也因为上帝的听甲恩典，互咱会当靠着信心来活，也帮助咱。会当互咱谦卑咱家己，来互上帝引带咱。讲到永远活，保罗也安尼做见证。保罗伫加拉太书2章20节就安尼讲，2章20节，保罗讲。我捌甲基督同顶十字架，我腰骨的我，毋是犹原我，就是基督踮伫我的我，佮我现今伫肉体所有的我，是在伫信上帝的囝来活，伊捌听我，替我献家己。这讲着永生，讲着永远我。保罗所做的见证，就是咱得到永远活，无代表咱一定爱等到死了后上天堂，才会当得到会甲上帝同在。永远的生命就是有基督甲咱做伙伫地，是基督伫咱内面的活。基督踮伫咱的我，伫基督踮伫你，踮伫我的我，这意思是啥物？这意思是啥物？这个重要的意思就是咱每一个基督徒，你我拢是基督身躯的一个机体，咱拢是伊的机体，咱拢需要。成做耶稣的手甲骹，这就是咱基督徒生活的目标，就是通过听咱四周围的人，并且关心、关怀着别人的欠缺，咱善用咱的恩赐甲才能，
来服侍主耶稣基督，因为咱拢是基督的手甲骹。这就讲到一个真出名的故事。1980年代，伫美国圣地亚哥有一间教堂，教堂的外口有一个耶稣的像。但是咱知影，加州治安无啥好啦，这个工厂都拢知影，加州实际上治安无好，所以即间教会外口的耶稣的像，互当地遮佚佗啊，手甲伊用断去，所以即个耶稣像就受到损害。当然发生即种代志了后，教会就开会，伫遐讨论要安怎来修理即个耶稣的像，即个手断去的耶稣的像。但是即间教会，即个基督是王教会，伫美国加州南加州的圣地亚哥，圣地亚哥，伊的牧师讲，莫修理，但是咱爱伫即个耶稣像的下骹加一个牌仔，写啥物？我只有你的手。我只有你的手，耶稣只有你的手，耶稣只有咱的手，你甲我的手。意思是啥物？咱拢是基督的骹甲手，咱基督徒重要的是咱安怎来做？咱基督徒重要的是怎样将耶稣伫世间所做的，咱用咱的行动，透过圣神的带领，透过咱实践耶稣的教导，咱来行出来。所以弟兄姊妹，永远的生命、永生是咱基督信仰的一个真重要的焦点。永远的生命、永生，毋是讲到某一款的状态，永远的生命、天国，也毋是讲一个特别的所在。永远的生命活伫上帝国，对即马活地的咱，伫即个所在、即个时刻，也是伫咱生活的中间上重要的。永远的生命讲的是咱甲上帝的关系，咱甲上帝的关系，甚至咱会当安尼讲，咱基督徒，咱已经得到永远的生命，就是有主耶稣基督甲咱同在的生命，耶稣甲咱做伙同活，耶稣踮伫咱中间。咱也踮伫基督内面，所以当咱领受着主耶稣的应允，咱等待耶稣再临到这个世界，咱期待会当甲主耶稣面对面相拄，但是咱莫袂去急。主耶稣已经应允咱，也已经守护咱基督徒信心。咱伫即个世间，咱伫咱日常生活中间，拢会当活出即份甲上帝同在的关系。只要咱愿意做基督的骹甲手，咱做伙压头来祈祷。慈悲疼痛。大权能的主上帝，阮真正感谢你，感谢你，伫2000年前，对伫即个罪犯所讲的话，你应允，就是无看到一个人
在世所捌犯过的错误，你看到的是一个人的信心、决心，甲即个人敢会当认捌你，所以就永远活，就永远同在。主啊，阮也真渴慕，也会当听见你安尼对阮讲话，因为阮是有欠缺的，阮是充满不足的，阮是真微细的，阮也捌犯过侪的错误。但是感谢主你互阮领受到永远的性命，你甲阮同在，你也时刻提醒阮，爱活出你的命令。虽然讲阮常常也会犯错，阮也常常感觉阮认捌主你无矫正，但是主啊，感谢你透过圣经对阮讲话，感谢你应允阮，你的听绝对袂离开阮。所以主啊，当阮信心不足的时阵，恳求你的圣神提醒阮你的听，也你的圣神帮助阮，互阮会当哪会当体会到有你同在的美好，互阮面对万项事，阮拢愿意互主你来引带。面对着所有的困难的时阵，阮拢愿意放手互主你来捏你。主啊，感谢你的应允，互阮会当时时刻刻来提醒，爱有信心甲勇气。也感谢主你，伫阮过去所行过的路的中间，你用你的方式来带领阮，互阮过去行过所有的代志，拢是有意义的代志，因为你伫阮的生命中间来做工，也恳求上帝你赐福伫阮未来的路，你引带阮、带领阮，也常常提醒阮有你的听，提醒阮有你的恩典甲赦免。我安尼祈祷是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感谢牧师用上帝话甲咱带来的教示甲勉励。这是咱来应答上帝话，请掀开圣诗第31首：天父疼咱世间众人，天父疼咱世间众人，想事独生圣囝，拯救赎回显明疼痛。上天父实在是疼，天父上帝真正是疼，连我也得伊疼。赦我一切有为罪过，天父上帝是疼。请咱起立来认真守。天
请坐。下面咱来奉献，咱请秋妹执事甲江长老来施献。请坐。下面我来报告，请咱做伙先开周报。报告事项第一项，6月份的草花班要伫6月7日礼拜六的上午10点上课，请已经报名的兄弟来有着时间来出席。第二，咱6月份有家庭礼拜吼，6月14拜六早起10点，咱伫咱齐美兄甲美玲姐的扶送，伫内湖路一段737巷吼96号3楼来举行。要参加的请甲秋妹执事来报名。第三项的主日就是6月15是圣灵降临节。礼拜中要公收圣餐，圣餐饼甲圣餐杯服侍是江长老甲牛长老。第四项最近的流行感冒甲新冠肺炎吼，这较严重。咱呼吁咱大家做好个人的这个防疫的工作，也建议有感冒的症头的人，还是咱抵抗力较歹的兄弟姊妹，咱伫聚会时咱都爱挂喙罨。第五项，拜五暗时查经，咱是用每周的神间讲，咱请咱兄弟姊妹踊跃出席。第六项，若要安排家庭礼拜的兄弟姊妹，请甲牧师讲来安排。第七项，下礼拜6月8号圣灵降临节，咱的讲道题目甲经文，咱家己来看。咱来看圣经的，咱来看咱的主的活动吼。主日上午10点，主日礼拜，主日有上歌伫练唱是上午8点45分。拜五是有每周的神间讲的查经是下晡的7点半开始。拜六是草花班，即个月一届是上午10点。咱来看圣工事方，咱即礼拜招待是文良兄甲现状兄，插花是秋妹执事，清扫是燕庆姐。后礼拜讲道是牧师，书会是编辑长老，书琴是牧师娘，领唱是余信湘，书献是民兵执事甲秋妹执事，招待是燕庆姐甲苏文姐，插花是插花班，清扫是咱的黄长老。咱顶礼拜的人数甲奉献的统计，请咱家己来看，若有错误请提出更正。咱来看咱即礼拜金句吼，罗马书第6章第4节，台语汉字版我读一遍，大家做伙读2遍华语咱来读一遍吼。所以咱既然对洗礼来入的死，甲伊同埋葬，是亲像基督对爸的阳光对死人中国活，也要互咱安尼行伫伊活命的身躯请。
所以咱既然对洗礼来入死，甲伊同来做，是亲像基督对地阳光对死人中国活，也要互咱安尼行伫活命的心款。所以咱既然对洗礼来入死，甲伊同来做，是亲像基督对地阳光对死人中国活，也要互咱安尼行伫活命的心款。所以我们借着洗礼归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原是叫我们一举一动有新生的样式，像基督借着父的荣耀从死里复活一样。罗马书6章4节。咱即马互相咱用拱手来请安吼。平安，平安，平安，平安。咱后一个主日下晡2点，后一个主日就是6月8号下晡2点，伫咱隔壁的内湖长老教会有因60周年的庆祝活动的其中一项，就是诗歌观摩，诗歌观摩，咱的圣歌队也会伫即个活动中间献诗一首，所以讲咱兄弟姊妹后主日的下晡有时间，欢迎咱做伙来参加，有东湖教会甲内湖教会，甲安慰之声合唱团，拢会伫迄个活动中间来献诗，甲有诗歌的分享，望讲咱兄弟姊妹，拢大家做伙，来参与，6月8号下晡2点，伫内湖长老教会，内湖长老教会要去，咱若骑乌多摆真方便，咱若要坐运，爱伫内湖站落车，然后爱行一節，但是讲实在嘛，毋是真远，嘛毋是真远，所以望讲咱兄弟姊妹，也做伙甲咱隔壁教会内湖教会的兄弟姊妹做伙来庆祝内湖教会设立60周年，莫袂记节，咱西湖教会今年嘛是庆祝40周年，以上。三个来吟煞要变的圣诗，圣诗第394首，即时礼拜伫要煞，请咱起立来吟全首。今宵请牧师来祝祷。咱大家拢爱做伙来做基督的骹甲手，因为伫即个世间，咱
既然有上帝做伙伫地，咱就爱活出新生命的款式，也爱伫即个世间尽咱的本分，咱做基督的骹甲手，用咱的行动来显明上帝的旨意。愿主赐福保护恁，愿上帝恩变照恁，也用慈悲款待恁，愿主上帝常常看顾恁，守护恁平安。阿门。请坐，列岛闭会。